你这个觉才得？郁，蒙斯克才郁闷，嗯，打那么好被干了，他本哎，来这一盘有我机都会，没想到他会输的，真的。对啊。Go go go！稍微等一下，他们有一个 OB，好像要稍微等一等。啊！哎，怎么有两个？他们两个都这？等一下，他们。啊！哎呀！不容易，不容易。我看我们这个比赛，萃取有多少人看？没多少人啊，有1200个人加起来，还可以，1300个人还可一以。千三百个人。可以啦，对不对嘛？嗯。哎，他哎，冰云又被 Hurricane 干了。冰云这个 TVP 真的是，这妈，这什么情况啊？我不知道呀。韩国这些神助玩家什么情况？现在好像都不行，我就感觉没有一个你说能拿就很稳的神助玩家。对，我看那个英文的那个 TO 论坛上面，各种在说嘛，看不懂，我们他妈也看不懂啊！不要说你们这也看不懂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什么好，比赛吗？我把房主给你啊。哦，好了吗？你已经我 OK 的，都 OK OK 的。了问他们选手 O 不 OK ，OK，吗？够吧，够吧，够吧，够吧。Go go go go！好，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广告之后马上回来。我家的第一台热水器，那是记忆中呵护的温度。我的第一台热水器，那是独立后体贴的温度。我们的第一台热水器，那是团圆时幸福的温度。万家乐，温暖我人生的每一个时刻。万家乐，乐万家。好了，回到比赛当中，这是我们胜者组的比赛啊。小 hero 对阵书本，看一下出生点位吧。这边蓝色的就是小 hero，是冲在了左上角的10点钟的位置，而右下角红色的就是书本，啊，出生在小了黑下直接方收地的。堡是什么意思啊？那我也没看懂啊，这小 hero 怎么现在变成狗逼了嘛？那书不本知第二个道。房子是非看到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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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但小黑又不知道。对，小 hero 肯定要修的。书本，哎，看到了，但没他他没没注反应意，吗？他没注意。哎，这尴尬了，小黑时间都算好了，其实。这而且这个位置修的也很贱，有点他贱，这其实两个有卡点在个贱。那个位置的。如果你强行要拖农民，我就卡这个位置，最里面对，那个位置。你没来，我就这样修。好了，扎中了，这个扎中了，这两个地方刚好是看不到的，没有视野。这书本被人暗算了呀，书本明枪一挡，暗箭难防啊！莽归你莽，对吧？退退了，了呀，这还想什么呢？退了，什么？哎，没退啊。他什么意思啊？他不可能抢手的呀，他为什么不退嘛？我不知道为什么不退，反正这很亏，我只知道。刚才是完全可以退掉的呀。对，对方其实两个宝一个那个，两个宝一个水晶，其实不太赚的呀。我觉得其实小黑自己也有问题，他其实本来我觉得应该是第一个宝先好，然后第二个宝慢慢好，对吧？然后你如果你退的话，我也可以我退，也大退一个家宝嘛，稍微对。换一换，这其实也还可以。书本这个没退，我倒没想通。
但不管怎么说了，我觉得这两个宝换一个基地，我觉得也值啊，也值得，也值得。虽然我内力拼不过你，但是我可以用阴招呀，对不对？对。空投蟑螂了，空投，直接空投过去，空投小狗。书本这个矿开的也是够嚣张。小黑肉上来先放个狗招再说。看这个地方小黑肉会不会有水晶啊？不太会吧。应该会，我觉得应该会有这样的一个意识。书本什么情况吧？风拳的了？没有呀，他没想到对方会投他狗。但这边看到这几条狗过来了，母舰核心过去，它是什么意思吗？这个母舰核心过去，想骚一下的。还要修水晶？没有，他想骚一下，我估计是。那这样的话刚好被六条狗偷进来，一招中了呀。狗数还好了，这六条狗有点烦。那这样前期你赚的东西都要被搞回来啊？不一定，我告诉你，一个农民啊。穿吗？哎呦，炮台，漂亮，炮台可以，漂亮，漂亮，好了，可以，可以。两个农民可以接手，可以接手，不亏，不亏。你两个农民换四条狗，我觉得一点都不亏。嗯，这摸不到了呀，这还想摸？下去侦查一下嘛，没下去侦查。看到 BS 了，已经看到了，先出个凤凰，把你房子给打了。强行投，强行投。能这样的呀，最后利用一下这个局面，我就不信这个局面书本还能翻。我也不信啊，书本现在就通过自己的空投啊，现在把运营先运营起来再说。对，反正这些狗出都出了嘛，他现在是大炮台呀、啊、两个农民，三个农民啊，不亏不亏不亏，三个你想吧，你八条狗换三个农民亏什么了。对，我书本这个运营是有点好啊，三矿都快饱和了、嗯、啊！这时候你开矿，书本也没办法。小黑有这个骚逼。好了，暂时来说的话，这个局面，小黑这个很有主动，因为他的凤凰已经是可以无视你防空了。其实对，可以各种骚。你稍微一个不小心，你的女王可能就会被抬。书本现在是抱女皇，然后补农民，一波小狗在前面跑着。好，这波农民不敢去，出去就要被劫。这刷三个使徒啊，那么妖啊，小 hero 在这个地方。啊，能骚就骚呗，你也没办法。现在书本只能抱女皇房呀。抬，对，抬。强行抓一个呀，你没办法，四个凤凰刚好可以杀一个女皇。要打多线呢、啊、好，过来。他要分三线还是两线？哎呀，这个招中了呀。书本输了，这牌我就不信他还能赢。书本的确很强，但是你不可以逆天的呀。没有强到这样，对吧？对啊，这一波就带走十个农民，十一个了，十二个，我就看书本这盘怎么打。哎，打不回来，这怎么打得回来？小黑肉直接可以使徒一波了。好，先把这下面解决掉。书本现在也是，这些狗反正也没什么用，先把下面解决掉再说。这个位置还真是烦，各种卡，打狗多。哎，就这样，书本还有五十八个农民啊，然后把四基地开起来。他运营是真好，好再来这边、哎。我就不信了，今天无处不在的使徒啊，这简直又是五个。书本又不管的，农民按到底。书本的理解就是用农民换你的兵，我靠。
真的无处不在的使徒。又是九个农民，书本农民依旧保持在58个，还是没停啊，小狗继续跑着。这边先，哎，有机会咬啊，咬一下。我直接毒爆，什么？直接毒爆先破口。我不行的。哎，这波进去小黑肉要遭重啊！小黑肉兵还没补起来，是个弹敏，而且他没看到。最主要没看到。好，来了。这母舰灵在哪里？在下面，遭重了。哎呀，刚才杀狗其实直接穿就更厉害了。现在就算这样的话，进去也要遭重了。遭重了，这个遭重了，全部突出来了，小黑肉，17个、18个。上面还有19、哎、上面啊，出事了，30个、哎、出事、哎、翻了呀，出事这都翻回来了，我这怎么招得住，翻了呀，大家直接开五矿了，家里面放刺热塔，还咬了个闪电，天哪，这你妈这就翻了，没看懂，哎，为什么他运营那么好吗？他的运营真的好，被烧成这样啊，好的有点不像话啊，这个运营真的韩国第一，没话说，重组运营里面他绝对是第一，对，不乱，主要不乱，你再怎么烧你感觉他农民数量都保持得很厚，嗯，好，这个能进看能不能起到作用了，妈的，这感觉这个凤凰现在什么都烧不到啊，凤凰烧的时间已经过去了，怎么他已经在防了，已经，哎呦，烧书本我觉得就没用，是烧不死，家里面刺耳狗毒爆一直做呀，小黑肉现在打毛啊，这个还家里面来波叉，只能说小骚扰一下，加口血，他可以加口血，也没办法，上面也可以加口血，刺蛇也出来了，这边你就这几个货色出来干嘛嘛，这边怎么出嘛，有毒爆，有毒爆，有刺蛇，有狗，这个局面已经输不了了呀，这小黑儿现在以为自己兵很多啊，就强行打一波了，战斗人口是一样的，强行打一波，如果叉子保存的好说不定还有点机会，就看这波了，但是毒爆变出来了，叉、哎、子往后缩，叉子赶紧跑，冰枪后面刺射很多，白就是倒得很快，全死全死，这都赢了，我的天哪，这暴君真的屌，屌，有点实力，有点实力，妈的小黑子跟真的打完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打迷茫了，你妈的。大迷茫了，这把比赛真迷茫了，这什么东西嘛？这种都能翻？这我们都没想到这盘都能翻。还有解说呢？有点过了啊，这盘翻的。够了，你够呀，够了，这都能翻盘，也没想到，真没想到，也怪小黑自己打的不够小心，所以我一直说神族的容错率真的是很低的，稍微一来就几级了，你要每个地方都不出现失误，这个太难了。耶、yeah, ！哎呀，我忘记换那个了，算了。啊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春点位啊。地图上方蓝色的这个神族选手就是小 hero， 而春家地图下方红色的宠物选手就是书本。这种都能翻，我妈，我真的，这种运营太猛了。一般来说，我们就觉得这种打到现在这种阶段，就怎么说呢？就感觉打到现在这个阶段你不可能输的神族，或者说是很难翻盘、啊、哎，就自己打的不够小心，也没别，就是打的不够小心，
其实刚才主要他也没想到对方那波狗毒爆这样揣上来。感谢古道 F91 的一个酬勤。好的，这边啊，直接就开黄金矿。这你妈，他就没把别人当人是吧？裸三？对啊，干嘛？没有，我不裸三，我也可以直接开黄金矿的呀。这样的话，看来小黑也阻挡不了书本啊。这的确没有办法阻挡，也不怪小黑，的确强这个。这种怎么学嘛？有点学不来了呀。不，这也不是能怎么什么学。刚才只是说他这个反打一波毒爆狗毒爆，的确是不错。就抓这个机会的能力太强了。对，稍微一来你这个节奏就乱了，然后就把这个节奏啊，给这节奏的主动性掌握起来了。这样的话，其实翻盘就很容易翻盘。好，这盘反正书本每一盘都正常打的，因为他中期这个爆发力太强了，嗯，能爆出一波神主挡不住的部队。小黑在书本面前就像是花拳绣腿，小黑会有很多战术，但是打这种内地深厚的真的没什么好办法。我有预感，今天说不定 React 要出现。Zest， 哎，有机会。小如果书本如果下去的话，那他们两个神族都得死。对。那书本下不去啊，是不是吗？不，他不可能下去的呀。哎呦，慢了一拍。就书本这个 ZVP 很难下去啊。下不去，真下不去。正常运营，我们主要要看一下这个书本是怎么来判断对手的开局的，这点我觉得是蛮奇怪的。小狗分得很开啊，各种在找有没有野外建筑。我说书本有几个特点。首先第一个，他防守的时候拉女皇拉得特别果断，对不对？第二个操作，我们就不说了，操作很好，就防守的操作很好。第三个，他有觉悟，就是农民换你的兵，然后你打他农民的时候，他只要感觉守得住，他第二波兵绝对刷的是农民。就你杀了一波农民，你兵死了，他又补了一波农民，他还是没等于他经济没怎么亏，他这样算，他这样来防守的，你觉得是不是吗？是，反正你出门前我就不爆兵的呀。我觉得这种先知烧就烧不到东西，永远都烧不到东西。啊、这边下面偷了一波使徒出来啊，这个总烧得到东西了吧？没看到这个，没看到这个，绝对看不到。这个绝逼烧到东西，这波书本又爆了一波狗，他反投了一波狗。对啊，这波狗可能会打乱节奏。反抢节奏厉害了。书本缩一下，就看，上面他没动，上正面压力太大了。好，在这边封一下，女皇先一条狗引掉，漂亮。在上面已经争取了时间了，上面动了，两个人在对拼，但小黑刷了一波使徒，应该问题不大。下面又来，再飘下来，哎呀，毒爆已经到了，哎呀，好，小黑强行卡位置杀农民，七个，八个。你看嘛，书本是不是觉得守得住，又在按农民的嘛，不停的呀，他农民。问题小 hero， 他的确这样的多线能防得过来。对，小 hero 也防住了呀，也很厉害呀。这波双方只能说换了一个五五开的局面，就实力都很强。我只能说，对，书本可能亏了，但是亏的不多，因为他后面补了波农民，所以农民很快就赶上了。对，
他利用了虫族，就是虫乱虫族的时候补兵啊，补农民特别快的这个特点。反正你杀我农民，我就用农民换你兵。这为什么他老是陆小凤嘛？妈，书本穿的太凶了，我跟你说。现在小黑儿这个下面这个黄金皇偷的爽的一逼啊！哎，如果黄金矿偷成这样都打不赢，那还是真打不赢呢。哼，这个局面其实对小黑来说是优势局面，但是外面的房子还没解决掉啊，上面又被偷狗了。小黑刚才节奏也有点乱，没有去解决上面的房子。哎，没关系，这两个先知这样戳基地的，就戳不掉吧？这个基地这样戳。哎，我觉得戳得掉。戳了掉，强行戳啊！就是你要看这两个，这两个现在这能量的呀，那么多能量，为什么是上面头一波狗变两个毒爆书本？哎，小黑看到了！哎呦，这个农民太重要了！救命！哎，他不管了，我先抬，先抬！他没抬啊，他没抬啊！立场，漂亮！他还觉得立场守得住，上面直接把基地戳退。两个先知花掉了所有的能量，但这个立场把自己先坑了一下，问题不大。哎，这样极限一波有点凶啊，开了黄金矿的一波。哎，这个如果说打不上去的话，那也没什么好说了。对啊，黄金矿开成这样都打不上去，人口还领先。书本读报速度好了，看到了，下面有炮台，看到了，但大炮台刚好到位，漂亮，防得非常完美。好了，正面已经可以动了呀。哎，这波部队总打得死了吧？其实我觉得待会儿要被陆小凤，他，你看他这个永远都啊，这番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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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就看他正面这一波子，哎，这不会吧？啊，刷了一点兵，刷了一点兵，问题不大。我们看正面怎么打了啊？这波，看毒马滚的怎么样了？我觉得应该打不进去。小黑可以该把叉全部往后拉，这个时候，对不对吗？叉往后拉，或者散的滚开。白球和步数不够多啊！好，就来了，这波先撞。立场隔不出来，差得三，漂亮！哎呀呀，这还是打不过啊！好，哎呀，好耍起来，好猛啊，十兵营！但是上面怎么办？不管呀 ，A 了呀，这时候不管了呀，要回救呀，这肯定，他下面都开矿了，肯定回救了呀。上面被绕了一波兵，直接打回家了，尴尬。刚才我觉得要应该一鼓作气，一鼓作气可能有点机会。他刚才其实两个先知回救就好了。没有那种局势下，我告诉你没有那么清楚的思索。也是，这不能怪他，不能怪他。刚才的他没想到书本那波兵那么厚，直接就冲上来把他滚飞了。好，又来一波，这个哎呀，被狗穿惨了。小黑死了呀，这样的死了，偷成这样都死了。那只能说书本这运营暴兵是强呀，那怎么说嘛？花拳绣腿下怎么办？那么一个虫族出现了，三个神族在下面打败着。下面偷矿又被看到了。哎，不管了呀，两手一摊。妈，两手一摊了呀，走了呀。过去打鸡鸡，对吧？给自己一个鸡鸡的理由。这种时候只能两手一摊了呀。叉子往后缩呀，小哥，你缩一对，叉子在后面，对不对嘛？你缩一对，叉子在后面，缩个十二个。书本的读报，书本读报是右键的，不会说。你说在后面我就撞不到你，不是我的意思是你就在后面藏一堆叉子，你就用白球加不朽去给他吃了。
没闪电，我也不好吃。哎呦！说，往后跑，往后跑！哎呀，这个是能不能？教授先把毒包吃了。有一波毒包在上。死了散不开呀！在上。后面还有那么多兵打你。那么多毒包。哎呀，这就什么意思吧？真没办法，真没办法。妈，艾尔又一次覆灭了呀，艾尔。好吧，我们来看二师兄打 Zest 吧。